非有消息，波音公司和中华航空上周共同宣布，中华航空已经订购了14架波音777-9客机和4架777-8F 货机。这两种飞机都非常的昂贵，单价大约 4.4 亿美元。这笔交易的总合同金额或许因此高达60亿美元左右。777X 是波音公司的大飞机系列，它是当前流行的777-312的升级。现在提供777-8和-9两种型号，机长分别约是70米和77米，最大起飞重量约351吨。目前777-9的预定情况很好。777-8F 货机则可以看作是777-200F 货机的升级版本，升级之后性能更加强悍，有效载荷提升了约16吨，货舱容积增加了约110立方米，同时也更加的节能环保。波音777-9虽然比777-8的机身稍长，但是由于-8的机身更轻，因此航程反而更长。777-9大约可以飞行13000公里左右，与777-312基本相当，但是777-8可以达到16000公里。波音777-9的典型两舱布局可以搭载426名乘客，估计高密度客舱可以容纳约580人。由于采用了新型的 GE9X 发动机， 777X 系列比现在的777-312或者777-200F 货机可以节油约 15%。 波音777X 也被认为可以较好的替代波音747，因为此前747-400的典型布局也是430人左右。777-9宽敞的空间甚至可以与空客 A380 媲美。阿联酋航空因此一口气预定了205架，估计不出意外的话，未来30年时间里， 777X 系列客机将成为人类长途出行的主流工具。由于属于升级换代的产品，现在使用波音777的客户最终应该都会过渡到 777X， 包括中国航司。国泰航空早在2013年底就宣布订购21架777-9客机，是中国也是亚洲首家订购该机型的航空公司。现在全球多家主要航空公司都已经宣布订购777X， 包括汉莎航空、阿联酋航空、全日空、卡塔尔航空、英国航空、新加坡航空和印度航空等。截至目前， 777X 系列包括客机和货机在内，预定总数大约500架。但是 777X 取证工作不顺利，已经数次延期。去年年中的一次测试飞行后，检查发现777-9的验证机一台发动机推力连杆发生裂纹问题，直到今年1月份才恢复了测试飞行。由于迟迟不能向客户交付，已经给许多航空公司造成了严重损失，一些航空公司也表达了不满。波音777X 系列现在看起来会延期到2026年才开始交付，首个用户应该是德国汉莎航空。与波音737 MAX 相比， 777X 的利润率要高一些，业界认为波音公司可以靠它迅速获得收入增长，在2026年扭亏为盈。中华航空订购的777-9和777-8F 现在还不知道何时才能交付。不过中华航空现在拥有的10架777-312并不老旧，平均机龄才10年，至少都还可以再使用15年左右。9架777-200F 货机更是平均不到3岁，所以它应该也不是特别着急。飞机的采购和交付周期都比较长，基本上不可能现买现用，按照寿命规划提前做好计划采购十分的必要。本期咱们就聊到这里，下期见。